嗨，我是阿莫，欢迎来到莫照古今。今天咱们聊点不一样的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周围总有一种声音在催你，说你不够快，说你不够有用，说你得像螺丝钉一样精准。我想说，这种焦虑，其实我们早就该醒了。2000年前，庄子就讲过一个故事，专门治这种病。故事的主角是一棵大树，但这棵树长得歪七扭八，枝干弯曲。木匠路过它，看都不看一眼。为什么？因为做不成家具，做不成梁柱。在木匠眼里，它是一文不值的废柴。但庄子却说，这正是他的大智慧。因为它无用，所以没人砍它。它得以在此处活到了天年，长得参天蔽日。这就是人间世里最反直觉的一刻。我们太害怕被定义为无用，好像只要不能变现，不能产出 KPI， 就不配活着。但庄子想告诉你，无用之用方为大用。换句话说，那些看似没用的部分才是你的护城河。让我们回到原文，看看庄子是怎么说的。南伯子其游乎商之丘，见大木焉。有万省之盖，养而视其细之，则全曲而不可以为栋梁；扶而视其大根，则肘解而不可以为棺椁。心其叶，则口览以为商；嗅之，则使人狂成3日而不已。子其曰：此果不才之木也，以至于此其大也。嗟乎！神人以此不才。大家注意这句：叶子有毒，味道熏人，木头还弯。按常理，这树早该被烧了当柴火。可正因为这些缺点，它保住了命。如果它笔直修长，早就在抚今之下化为灰烬了。你发现没有？所谓的缺点，换个场景就是特点。换成现代职场也是一样。很多人拼命打磨自己的技能，想成为最锋利的刀，结果呢，被社会这把磨刀石磨得只剩下一点点尖，最后不仅累，还容易被折断。庄子提倡的不是躺平，而是拒绝被工具化。你要做一棵树，而不是一个零件。零件是可以随时替换的，但树有它自己的生命节奏。在这个内卷的时代，保持一点无用是一种奢侈。比如发呆，比如读闲书，比如发个呆。这些看似浪费时间的行为，其实在滋养你的灵魂。它们构成了你独特的个性，这才是别人抢不走的东西。我们往往高估了有用的价值，低估了无用的力量。就像这棵大树，它的树荫可以庇护千万人。它的存在本身就是一种风景，不需要被做成椅子才证明自己的价值。你存在，你就有价值。这是一种多么大的自由啊！现在的我们太急于求成，恨不得每天进步一点点，每个月涨薪10%，却忘了问自己：我快乐吗？我真实的活着吗？庄子用这棵树提醒我们，生命不是为了被使用，而是为了体验。当你不再执着于有用，你反而拥有了无限可能。因为你不被定义，所以你可以成为任何样子。不被工具化，就是最大的自由。想象一下，如果你也是一棵散木，你不会因为别人的评价而焦虑，你会按照自己的意愿生长，哪怕长得歪歪扭扭，那也是你自己的形状。这种从容比任何成功都珍贵。所以下次再有人嫌你没用时，你可以笑笑，心里默念庄子的话：他们不懂，我正在长成我的大树。无用是我保护自我的铠甲，也是我与这个世界保持距离的方式。不必迎合所有的期待，不必成为所有人眼中的良才。守住内心的那棵树，让它安静地生长。风雨来了，你自岿然不动；阳光来了，你自舒展枝叶。
这就是人间世的生存智慧。不在争抢中消耗，而在无用中保全。愿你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那片阴凉，在那里做你自己就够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你觉得生活中有哪些无用之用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。我是阿莫，我们下期见。记得点赞关注，莫照古今。愿你的内心有一棵不朽的树。谢谢观看，再见。留白，音乐渐弱，画面淡出，字幕显现。字幕显现。